所谓这个 G2 啊，就是美国跟中国大陆啊，这点我觉得或许言夸过张，其实，因为我想主持人也知道，媒体都喜欢炒作一些比较耸动的新闻，对对，所以如果全世界剩下美国跟中国大陆，这是最主要两个角色，那这是多大一个国际政治格局的改变？对。可事实上，其实我们看到了，就像我们今天的主题 G20 好了，G20，其实中国大陆在里面当然扮演了某种的角色，可是大家最关切的其实是美国。美国它对于一些国际金融秩序的某种程度的坚持跟某种程度的让步，另外呢，我们看到德国跟法国联手，他们提出了包括应该要重新来规范国际金融秩序，所以像这个所谓的这个金融稳定委员会，这个就是德法他们联手提出来的，美国可能不太同意，可是我们注意到这些会议里面呢，他们采取的是一个共识决。所以美国总不能因为所有问题他都反对，最后导致他自己的议案也不能通过。所以这是在一个强权的权力交换、妥协之下，最后呢达到了德法他们要的目的。那美国至少在某种程度上也保全了面子，也就是他至少等于还是这个游戏的主导者之一。那中国大陆在这里面他扮演的角色其实就是说，他以所谓开发中国家的身份啊，已经提出了400亿美元的一个金钱的赞助，而且他在里面的确，他的领导者也提出很多主动的建议，还有他的想法，这就是很符合中国大陆所谓他要成为一个国际政治里面负责任的行为者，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指标。所以，当然某种程度上来讲，中国大陆的确它影响力增加，但是我觉得我们还是应该看传统的这些西方的大国，他们怎么样在这权力里面去这个合纵连横，去达到他们想要的目的。